来吧，我都知道你要猜哪。啊，对我可以，好，啊，我都知道要猜哪个。绳子套圈圈，来看一下它是这么玩的啊，非常简单。首先这样子肯定是一拉就中，对不对？但是呢，让观众来，你拿走啊，拿走，我把它反转过来，然后把绳子拉出两个洞。 很清楚，来、啊，度随便选一个洞啊！你确定是这里吗？确定吗、嗯？确定？你以为你能够中？你看你就中不了。来，我想让你中哦，我想让你中一样的哦。我翻转过来一看，一模一样的这个神洞啊，这两个洞一模一样的。哎、啊，你随便选。呃，这里是不是？你看我让你中，你就能够中。来，直接出胶水啊，拿着筷子不要动啊。啊，简单来了啊、哦、啊！正常绕，我们就这样拿起绳子,、哦、起绳子啊，这样拿起绳子，你看这样子一绕过来啊，直接一拉开。 告诉你，这个时候呢，如果你压这里，你看它是个空的。好，如果你压这里的啊，它也是一个空的。所以你无论压哪里，它都是空的，看到吗？好，那要让你中的时候很简单啊、呃，让你中的时候就拿着绳子啊，绕一圈过来，对不对？再往上绕一下啊，再绕一下，看到吗？绕了两下，然后呢，这个时候我们再打开这个洞啊，好，来来，咱们再来啊、哦，你看啊、哦，来好了啊、哦，这样绕过来，正常是绕过来，但是我们再扭一下绳子啊、哦，你看，来筷子插进来。 啊，插进来，你看这个手拉，你看就有了啊，就中了，是不是？想让你中就中，不让你中就不中啊，就是多绕一圈，学会关注。